即可有万种体会，何苦把好事看可悲？你的未来必定很美，多可喜可贺的结尾。泪滴落成鸟飘，心跳都微妙，在你这里转胸口，悄悄的滑倒，装下半冷我的我，必定给你重伤，但不懂怎令你忘掉。我的泪真要飘，就往心里飘，含目泪的怎能为这小事泪掉？这宿命已悄悄，人生剧本已定稿，尽量别让今天的泪白流就好。王老师，王老师，啊，小陈啊，你来了，来，走，王老师，我想好了，我想要当歌手。我就知道你不会让我失望的。今天啊，正好咱们摄影老师也在，一会儿咱们签了合同，就让他给你拍一组宣传照。啊，好的好的，谢谢你王老师。那培训费哦，我带了，在这儿呢。老师，您数数。好好好。等着。来，这是合同，一会儿你在这一签字就行了。好，好的，谢谢老师。哎，小陈，你看，这都是我一手打造的明星，将来你的照片我会挂在最显著的位置上。谢谢您，王老师，我会努力的。我靠！半天不见，你这变拽了啊！你他妈拽什么拽啊？我现在跟你们不一样了。你们还想着考什么特长生，可你们考那些有什么用呢？不就高考加个分吗？你，就算你以后考进了表演系，你以为你考进表演系就能当演员、当明星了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说你痴人说梦。我还说你梦里吃屎呢。幼稚。有病吗？你你找打是不是？干嘛呢？宋宁，为什么不上课啊？今天李老师啊，我今天去训练我的特长了。哦，这样啊。陈永年啊，就算我现在不是你的班主任了，我也照样可以管你，这样是不行的啊。就算有了特长也不能荒废学业，要不然考不上好大学啊，知道？知道了，廖老师。好。回来，陈永年，
别惹事儿，啊！刚泡好的西湖龙井，他得狂犬病了。哎，我说你现在过的是退休般的生活呀？啊？哎，对不起啊，让你见笑了。这人一不上课啊，就闲下来了。每天干些这个收收发发的工作也挺好。怎么，莫老师过来找我有事儿？你们班？哎，不对呀。我们班啊，陈永年同学呢，最近总是请假。我想问问你，这个看门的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啊？陈永年啊，好像听说是在上艺术培训班呢。哦，可是这个上艺术培训班也不能不来上课吧？啊，这事儿你管了啊，走了。哎哎，谁是班主任啊？来，小超，来，王老师，今天咱们给你拍一组宣传照，哎。哦，好的，王老师。来，把这白衬衣换上。啊，谢谢您，老师。怎么样？不是让你只穿一件白衬衣吗？啊，我这不穿着呢吗？穿裤子干嘛呀？哎，哪儿来的这么不上道？哎，你先别生气，我来劝劝了。小陈啊，你为什么不听摄影师的话呀？他让我就穿件白衬衣。那也得听。可是，现在男明星有几个不脱的？粉丝们就爱看这个。来，我王老师，哎。咱可是有合约在先的，我安排的工作你没有拒绝的权利，我让你干什么你就得干什么。王老师，别这样。敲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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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廖老师啊。陈永年，你在这儿干什么？我。廖老师啊，我好像被骗了。啊？你说你这几天不来上课，就是为了签一家经纪公司啊？那个王老师说我以后肯定能当一名成功的歌手，但是什么呀？今天早上他让我去拍一组宣传照，可是到了摄影棚我才发现跟我想的完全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我本来以为就是拍几张照片，可没想到他让我穿一件白衬衣。哎，他穿白衬衣就白衬衣嘛，那怎么了？不是穿白衬衣，是除了白衬衣什么都不穿。啊，除了白衬衣什么都不穿了，还不是耍流氓吗？你拍了？我当时害怕，我就跑了。对，跑得好，以后再也不要搭理他们了啊。廖老师，我已经跟他们签过合同了。啊？签合同了？合同来拿来看看。陈永年，你这个合同啊，我回头找人帮你看看啊。你还是先跟我说说这个王老师的事情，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我之前不是在唱吧里发我唱过的歌吗？嗯。他一开始就关注了我，还是我的忠实粉丝。嗯。我们俩就经常在私信里聊，然后慢慢就熟了。前几天，我不是想在班里表演个才艺吗？
但后来不是因为我怯场了吗？我就在唱吧里说，我再也不想唱歌了。后来，王老师就在私信里跟我说，他说会支持我，还想签我当歌手。我那时候心灰意冷，我脑子一热我就签约了。你除了跟他签约，你没给他别的什么吧？我还给了他培训费。培训费啊？啊。给了多少钱啊？一万。一万啊！这么多钱你从哪来的？找我妈要的。我跟我妈说，学校补课要交钱。陈永年，你是低能儿啊！我不是想着以后当歌手了能好好赚钱孝顺我妈吗？我也没想到。哎，你说你们这小屁孩啊，什么都不懂，还不跟大人商量，出了这么大的事情。还好你不是个女孩子，否则被人那个啊。差一点。啊，你说什么？说我差点被那个。哎，不是王老师啊，他只让我穿白衬衣，我不肯。他上来就扒我裤子，老变态！你什么都不用说了，这件事情我帮你解决。谢谢廖老师。男人跟男人还那个，还那个，不疼吗？哥，这合同我找人看过了，确实有问题。你告诉那学生别签啊。已经签了。啊？这合同也能签啊？你学生主意也太大了吧？什么也不知道就想跟人家签约？那骗子不就是专门骗未成年，看他们这个年少无知吗？那怎么办？你要管？我当然管了，管定了。行吧，那兄弟这忙我也帮定了。不过你这学生未满十八岁，签了合同也没用，不用担心。那这件事情呢，不但要解决，还得给这个骗子一个教训，让他以后不敢再骗人。怎么，你已经想好对策了？我昨天加了这个骗子微信啊，我说我很仰慕他，想去他公司当模特。我去，他信了？当然信了，我天生丽质嘛。啊，行吧，有什么需要兄弟帮忙的，吱一声。那个，请问您是王老师？你是？哦，我是小廖，昨天晚上跟您联系过的那个。啊，你就是小廖啊？哎，快进来，坐坐。走，王老师，我从小有一个梦想，就是当平面模特。您是不是真的可以帮我圆了这个梦？必须可以啊。可是我听说你们这里的培训费要自己交啊。我现在没有钱，你看我能不能先进去试个镜，等我赚到了钱，再把培训费给您补上。呀，这个事儿不太好办吧？你想啊。如果你不培训，你怎么有本事接到工作呀？是吧？王老师，您看我这个肌肉啊，凭我这个肌肉接几个平面广告应该没有什么问题吧？等我赚了钱，我再把培训费给您补上。哎呀，看不出来，这身材还真不错呀。不错不错，来坐下谈。就凭你这姿势，将来肯定会大红大紫的。一会儿啊，咱们摄影师就去给你拍一组宣传照。那这个培训费怎么办？培训费啊，这样我先替你垫上。走。
王老师，这个衣服有点问题，你能不能进来一下？进去。怎么？不方便啊？方便方便。哎，小廖，怎么还没换衣服啊？王老师，你就只让我打条领带 啊？对，只打条领带，不太好吧？这有什么不好的？多性感呐！我又不是个姑娘，我有什么好性感的？嗨，现在就流行这个，来，赶紧脱！哎，等一下，王老师，在我脱衣服之前，我有句话想对你说。好，你说，你说。看这个，这是什么？小陈儿，你怎么认识小陈的？你别管我怎么认识他的，他告诉我，你不仅骗他签合约，还骗他的钱，骗他的色。这里边啊，肯定有什么误会。误会？你让我光着屁股只打条领带拍照片，我怕这不是什么误会吧？我这是，你什么你？陈永年刚刚17岁，属于未成年人，你这是欺诈未成年人。白纸黑字儿，合同都签了，他还敢违约不成？哎，就算是欺诈，你也奈何不了我。就算是欺诈，你也奈何不了我。听到了吧？你想干什么？哼，我什么也不想干。就是想告诉你，这个合同不算数啊！什么意思啊你啊？我没什么意思，就是想让你长长记性，免得你以后再去祸害别人。哎，谁呀？骗子！情况我们已经了解了，结果我会尽快通知您，你被骗的钱也会尽快追回。谢谢您，警察叔叔。你知不知道那个王骗子到底是被谁打成那样的？这个我真不知道。嗯，那你以后什么情况可以随时联系我。好的，一定的，谢谢您叔叔。警察叔叔慢走，常来啊。廖老师，谢谢你。你以后少给我惹点事儿，就算是谢谢我了，好吧？廖老师，我知道错了。回去赶紧给家人认个错，等钱追回来以后立刻还给你妈妈。一定的。其实你的歌啊，我在唱吧里听了，唱的还是真挺好的。你本来成绩就好，又会唱歌，这是一件好事情。你不能只为了唱歌就不学习，这样本末倒置，得不偿失就不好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，廖老师。啊，行，走。廖老师再见。大英雄回来了，急的谁呢？问题都解决了？解决了。我听说你不仅把陈永年的事儿解决了，还给那些骗子都教训了一顿。当然了，我给了他毕生难忘的教训。用这个啊？当然不是了，我是一个奉公守法的好公民，有问题找警察，我怎么会用暴力解决问题呢？那我怎么听说那些骗子进警察局的时候鼻青脸肿的呀？不知道啊，小白，你他，嘿，怎么是我呀？我就说嘛，年轻人不能太冲动，这样不好啊。我，你什么你啊？不许有下次啊，林哥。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来看看我们新拍的结婚照。哇，我们芊芊本来就长得好看。嗨，这话说，我们家芊芊本来就是明星啊。呀，就你嘴甜。哎，这是公共场合啊，注意一下影响。林哥，苏老师不是在这呢吗？怎么还对我一脸醋意？对呀，不如我们也来一个吧。表示你们俩还真能来，说什么呢？你们的伴郎伴娘照照的就很好啊，要不干脆连结婚照也一起照算了。好主意，
怎么就好了？能不能不凑热闹了？谁凑热闹？小白哥，婚纱照都拍好了，怎么不办事啊？啊，我们也想早点办了，但是现在结婚需要准备的事情太多了，光场地就得好几个月。什么场地啊？这里不就给了？在这儿。对，我还给你们准备了一个小小的惊喜哦。一、二、三，噔噔噔！怎么样？这哪是小惊喜啊，这简直太大了。你们喜欢就好。喜欢喜欢。阿秋，谢谢你，兄弟这情啊，我领了。说什么呢，哥？小白，要不咱们就在这办婚礼算了。好啊，我们要在这办一场最难忘的婚礼。那你们就要赶紧准备婚礼上要用的东西了，剩下的就交给我跟 Richard 帮你们布置。婚礼的所有调酒我包了，绝对给你们惊艳。谢了，兄弟。我简直迫不及待的要等到结婚那天啦。好，那我们要来干一杯了。干杯。干杯。干杯。我想请你吃个饭。好啊。还有蒙丁。还有谁？我来的。我会来中海市，只是为了斌哥一个人。斌哥，是你找人来挖我墙角，现在你又要跟我结婚，你精神分裂吧？你要是敢背着我在外面勾三搭四，你就怎么样？淹了你！哎，那我们请李玉中同学来跟我表演一下。可是，可以。苏老师，这可是李玉中的绝活。滚！我觉得肯定能翻盘的，我。再接点儿。他翻不了，有人替他翻。这变成空房间，再一次感谢你的出现，人生下场再见，我的兄弟，请你不要忘记我们曾吹过的牛皮，当皮鞋慢慢打底了秋鞋，我们也掉了随便，一生再就在眼前，让我们在拥抱中祝愿，下一站总会遇见，答应我要永远保持最真笑脸，许下诺言，画好横线，不管未来世界多危险，为了梦，脚步永远向前。我怀念有你的岁月，答应我。